不排除成功先生被他人诬告陷害的可能。成功先生承认自己私德有愧，行为不端，给家人、妻子、员工、伙伴造成了无辜。你是来给我答复的吗？是。请说。我答应离婚，接受你离婚条件，平分夫妻名下共同的股份。我答应转让我名下7.8%的股份给你，这样的话，我持股比例为20.2%，你是19.8%，我比你多0.4个百分点，依然是第一股东。我想你应该理解0.4个百分点的真正用意，不会跟我计较吧？理解。修改一致行动人的协议，你名下19.8%的股份依旧由我行使表决权。另外，增加一项乙方解除一致行动人的必要条件，只有在甲方被追究刑事责任、发生企业黑天鹅事件的前提下，乙方才有权利解除一致行动人，收回19.8%的股份表决权。给我解除和你一致行动加了一个限制吗？当然了，我分了1半的股份给你，你也不能随心所欲，说不一致就不一致了，对吧？ OK， 我同意。甲方向乙方提供位于泰国清迈一栋独立别墅，4卧室5卫生间3车库，房屋使用面积为326平米，土地使用面积为714平米，带前后花园、游泳池。别墅区内有2公里步道，距离最近的购物中心、超市、中餐馆仅3分钟车程，15分钟步行可达。交通生活便利，配备华裔保姆1名，司机1名。服务时间周1至周6早8点到晚8点，周日休息1天。你们再往后翻，还有图。第1张图就是别墅的外景图，再往下就是别墅的内景，里面的装修。还有一个条件，准确的说是请求。签完股权转让协议，暂缓办理后续流程。我怕一旦做了股权变更，外界立马就会觉察，出了婚变，对化解眼前的危机百害无利。所以，先不走股权转让流程，以后找个合适的时机，比如说宣布离婚的时候，一起发布股权转让公告。这样的话，可以把股价的震荡降到最低。同意。你不用担心，暂缓股权变更会有变数。君子一言，驷马难追。我说的话，法律即可生效。出国行程一经确认启程日期，甲方立刻安排乙方的商务舱机票。航司航班乙方可选择指定。第4条是，乙方抵达清迈当日，甲方派人协助乙方以赵寻的户名开设银行账户，承诺该账户于每月1日收到$5000的定期入账，作为乙方日常的生活开支。谢谢你，肯割这么一大块肉来离婚。这1半本来就应该是你的。有句话一直想跟你说，可能现在说是最好的时机。我要谢谢你，一直让我行使你的话语权。知道我需要什么的人，始终是你。怎么，一夜间就想通了呢？你知道我在意的不是股票等值的价钱，而是它等额的权利。除此之外，我什么都可以给你。好，
你让林看理好协议之后来找我签字。好啊，那我让林看把一致行动人协议拟好，一块儿签了吧。我和公司眼里，你依然是持有28%，在行使我12%股份表决权的董事长。那干嘛要现在去签新的一致行动人的协议呢？等到时候完成了股权转让的流程，7.8%已经到我名下之后，那个时候再签吧。好，让你的律师和林看对接吧。不用，让林看直接来找我。行，随便。你同意离婚，那我就应该配合你做危机公关，上演一出不离不弃了吧？发给你了。大成集团董事长成功先生的妻子新路女士的声明：人生最好的3个词，久别重逢，失而复得，虚惊一场，却没有和好如初，只因和好容易，如初太难，选择原谅，且行且珍惜。文笔真够烂的。流量会把我的道歉信和你的公开声明同时推上热搜，我相信股价会应声回涨。发完了。我们的事儿完了。谢谢。还有这儿你去。老大，2天不见人影儿，我以为你在大城设办事处了。怎么，今儿有空回家坐坐？那边的雷评的差不多了，还是家里有你惦记的人呢？新买的衣服啊？呀，这不错吧？颜色不错，搭配的也不错。那太好了。我刚才去见赵群，跟他协商善后协议。不顺啊？他狮子大开口，欲壑难填。他攻击力十足，结果不欢而散。攻击？攻击谁啊？他攻击我。你疯了？他一个有什么资格践踏你？我觉得他其实践踏的不是我，那是谁啊？他自己。在一场重点是讨价还价的私人协商里边，他在乎的不是对方开出什么样的条件，竟然是别人怎么看他。哼。哎，李总你好。喂，林律，快讯的流量刚才把爆料的电话给我了，是一段30几秒的音频。好，我马上过去啊。送你们一个超级大瓜，就在大城大厦，大刚发生一起强奸案，董事长强奸女下属，有人向警察报警了。你们如果不想错过这个大爆点，动作就快点。是大成股董事长成功吗？你们消息属实吗？流量说他找了各种关系，花了大价钱，才从一个公众号的手里买到这个录音。鬼才信！他们赚了流量，还想落一个人情。其实这段录音应该一直就在他们手里，压了几天才拿了出来，演得跟真的一样。他就那么一说，你就那么一听吧，都是场面上的人，以后还要过事儿，心里明白就行了。他这个爆料音频已经做过这个变声处理了，所以很难分辨。爆料的电话号码是什么？
金融街附近的一个公用电话亭的号码。那他是几点钟打的？凌晨1点45，我们已经通过特殊的手段查到了这个电话亭的位置。电话亭所在的街道不宽，是东西走向。电话亭在马路的南边。我已经派人到现场拍了照片和视频，我发给你啊。这条路上应该会有很多市政或者是交通的监控探头。那如果报警人用的也是这部电话的话，那公安机关早就对周围的探头做过检查了。但是警方不会给我们看监控录像的。可是我报案了，警方查到爆料人的信息，难道不应该通知我吗？在找到证据确认报警人恶意诬告陷害之前，公安机关是不会向我们透露报警人的情况。你看，你上午去赵寻家，协议签了吗？没有。为什么？有什么问题？赵寻还是他的父母？赵寻，他对协议的态度不是很明确。不是很明确，怎么讲啊？对提的条件不满意吗？他几乎没有跟我讨论过协议的内容。不可能啊！上次见面我安排他们全家出国，他完全没有反对，也没有拒绝。他的真实想法好像跟你想的不一样。我就说了，他不简单，他现在就是故作姿态，这是他谈判的策略。林看，你觉得他这种态度意味着什么呢？我对他其实不大熟悉，我还要跟他再接触接触，所以目前不知道。李，清迈的房子还有机票都安排妥当了吗？要保证随时可以飞、随时能住的状态。最快的话，后天可以飞。林看，还得拜托你再去找一趟赵寻，问清楚他到底是怎么想的。如果他或者他的父母提出什么新的条件，只要不离谱，尽量满足，赶快送他们出国。我明天再去一趟。长工，我跟你说过，赵寻他有问题。哎呀，我还有资料要看，你不是要开会吗？去开会吧。哎呀！那个家伙肯定是先来这儿踩过点儿，知道就这一步好使，有备而来。有备而来也得有来路啊，打完电话离开也得有去路。你看那儿有4个，1、2、3、4个视频监控头。那儿还有一个。这两边的监控一定能拍到他打爆料电话，而且啊，还能拍到他怎么来的，怎么离开现场的。可是我们没有权限调看那些监控画面啊。是。他打完电话要离开这儿，只有2个选择，要不往东，要不往西。这样我们分开，我往东，你往西。康慧，你快到我这边来，我发定位给你。嚯！你那边怎么样？有发现吗？我找出挺远了，什么也没有发现。如果这个摄像头没有坏的话，你的意思是压个板？
没想到人真的把这个监控的录像视频给到咱们了，老大，厉害呀！收下我的膝盖吧。你看啊，李仪给我们的讯息是，那个爆料人1点45分在电话亭打了电话，但是我们看到的这个人是1点53分出现在这个监控里。那你怎么能够确定在公安电话亭打电话的那个人和来这儿的这个人是同一个人？猜啊，不靠谱。不靠谱。那我们可以量啊，我们可以看看从那个监控到电话亭是多长时间。聪明。这儿差不多。开始计时了。啊，开始，走。老大。啊？监控录像里面视频的那个人腿挺长的，你得跟我一样，步子迈大一点，节奏要快一点。我这身高，我的腿已经很长了。不高，得是这个速度。老大，快跟上。在。快到了。用时8分20秒，时间基本对上了。大概率啊，那个人就是来这儿爆料的人。这么快就找到了？没那么容易吧？再看一下视频。你把时间点拉到这个1点45分。好。从这儿开始。啊。没有人。往前拉一点。48也没有人。可以停，出现了。我再看一下啊。这个人穿了身黑色的雨衣，黑色的雨靴，他还戴了口罩，这是故意遮挡自己的面容。我刚才好像看他抬了一下头，你往回来拉一下。哎，就是这儿，对，放他。这你看不清楚是谁呀？这太模糊了吧？你不觉得他有一点像我们都认识的一个人吗？谁啊？你觉得他像谁啊？我觉得他像您刚离职的贴身保镖尹生。你觉得他像尹生？对，我见过尹生几次。虽然这个人戴着帽子、戴着口罩，但是从他露出的眼睛和他的身高、身形，还有走路的样子，我觉得和尹生非常的像。是啊，身高身形是很像，但是走路还是有一些区别的。这里边的这个人显然不是他。哎，你们是怎么弄到这个视频的？我们在那个公用电话亭附近的胡同里面发现了一个私家探头，然后经过和商家商讨，他同意把这个视频录像的拷贝给我们，所以我们从这个视频里看到了这个人，然后我们就分析模拟爆料人离开电话亭的路径，实地实测，步行步速，基本上可以断定他就是爆料人。然后我们还有一个非常大胆的推测，如果这个截图确定是尹生的话，那么他在案发的当天突然离职了，所以他就会有报警的动机，所以我们推测爆料人和报警人应该是同一个人。你们这个推测太大胆了。是啊，我想知道你们是怎么模拟的，认定他是爆料人的依据是什么？这个人经过监控探头的时间是凌晨1点53分，打完爆料电话后的8分钟。因为这一路都没有市政监控，是打完爆料电话后离开公用电话亭。